哎，接得住啊！这跑过去。好，来，好，爸。人呢？往哪儿扎的呀？飞哥，你不应该从那边扎过去吗？啊！你刚才不应该扎那边去吗？怎么把那边扎了呢？看不见。溜边的是吗？再来一个溜边的，大一点啊！衣服。拿到日本人整。哎呀，天没了。咱们自己家人，自己家人啊，自己家人，自己家人。